太到位了。流连在大街和楼房，心中是骏马和列车。最了不起的脆弱迷惘，不过就这样。天外有天有无常，山外有山有他乡。跌了撞了，心还是会老地方。有离于尘世的同样，错过了心爱的姑娘。宣告世界的那个理想已不知去向。为所欲为是轻狂，防不胜防是悲伤，后来才把成熟当远方。当所有想的、说的、要的、爱的都记在心脏，心里想你装不下我想去的远方。这来的、去的、给的、欠的，算一种褒奖。风吹草低见惆怅，抬头至少还有光。走到了这里，我怎么可能后悔？做的孽，吃的亏，享的福，成就了我现在最好的样子。一路坎坎坷坷，但还好舒舒服服。他们总在问我，你还有梦想吗？我有，我的父母、孩子、爱人都能去到他们想去的远方。对于我，他们就是我的远方。走到了这里，我怎么可能后悔？没被嘲笑过的梦想，这不是一个好梦想。没被人瞧不起的人生，我哪有机会给他们好看？穿过黑暗，迎接过黎明，一次又一次把自己整理好再出发。今天的我依然很好，是因为有人爱着我，所以我才好。当所有想的、说的、要的、爱的都记在心脏，心里想里装不下我想去的远方。这来的、去的、给的、欠的，算一种褒奖。风吹草低见惆怅，抬头至少还有光。把烦恼捅了、吞了、忍了、算了，不对别人讲。谁还没有辜负几段昂贵的时光？若男孩笑了、哭了、累了，说要去流浪，留下大人的模样，看岁月渐把路障。留下大人的模样，看岁月渐把路障。哇塞！总会有个人成为你的远方。太炸裂了！哎，我鸡皮疙瘩没下去过，真的太夸张了，这个。很开心啊，在《天赐的声音》的第4季的最后一期，然后可以跟盖一起合唱，这也是我们2个在这个舞台上第一次合作。我觉得这首歌，我就在想一个问题，就是今天如果我80岁了，啊，你追逐过的梦，然后它今天也没有实现，然后你经历过的一切，好像也都平平淡淡，我今天能不能接受？
我能不能对于自己有一个鼓励和称赞？我觉得这可能是在这首歌我在想唱的时候的一个最大的感受吧。